摊老板送给我一款闹钟，是这个样子的。闹铃响的时候，首先得通过人脸识别，成功之后进行第二步，需要快速按压这个东西。使用之前可以设置按压次数和重量。我说给我设置20下啊，不50下，重量设置成100公斤。虽然我力气不算大，不算特别大，起码我能按，好吧，我是弱鸡。后来又调试了几次，暂时设置成了10下20公斤。等力量练得差不多了，再往上调。我又设置了个时间，准备一会儿闹铃响的时候试一试。结果刚设置完，我们老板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去商场找他。他买东西呢，准备给员工发福利。到了商场，先去了趟厕所，蹲坑的时候就研究了一会儿闹钟。正研究呢，保洁大妈在门外一声大吼：“里面有人吗？”我没回答，反正锁着门呢，应该没事儿，继续研究。结果手一滑，闹钟从门下掉出去了。有时候事情就是这么巧，这时候闹铃还响了，我赶紧拿出包里的东西，一顿疯狂的按压，结果闹铃没停，然后我才反应过来，关闭闹钟的第一步是人脸识别，我就扶了一下门，准备和大妈解释一下，结果这一扶，门竖着就倒下去了，保洁大妈就看见了我呀，大叫一声，扔下闹钟就跑出了厕所，我就赶紧人脸识别，然后开始疯狂的按压，好不容易按了9下，正要按第10下的时候，厕所门开了，冲进来2个保安呀，过来就把我控制住了。我说你俩放开我，让我按1下，就1下。后来发现不但没爆炸，声音还停了，他们才知道这是个闹钟。我们老板好说歹说才把我领走。老板很生气，我员工福利还没买呢，然后拿着我的闹钟摆弄了一会儿，当时也没注意，他还给我定了个时。后来因为这个闹钟我差点挂了，我说老板，你要送给员工福利，你可以去我左下角啊。老板听了以为我搞手机批发，问我多少钱。我说老板，那你误会了，这是左下角厂商感谢我推广，特地为我粉丝准备的，不要钱，看到这条视频的都能领。老板问我现在假游戏那么多，真的假的？我说别人的我不知道，我左下角是试过能领才推荐的，不信你点进去看看，下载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，领不到直接卸载。老板听完就去尝试啦，哎，还真有，这就能选了。我说那当然，我左下角是报备过资质的，现在每天放送上万台苹果15、华为 Mate 60 Pro 和 P70 Pro， 每隔1小时刷新1000台，升级就能领。咱粉丝群里好多人都领到了。老板问我是每人都能领吗？我说当然，想要领手机的刷到这条视频，从左下角进入，领到记得填好地址，厂商自动发货，但是要记得认准我左下角进去才有。老板听完福利也不买了，当即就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我的同事们。这时候过来一辆出租车，我和老板上车了，回公司。车刚开不一会儿，我闹钟响了。迪哥转过头，一脸诧异的看着我。我说没事儿，我闹钟响了，你开你的。这闹钟关起来有点费劲，你不用管我。我唰就把闹钟从包里掏出来了。呀，我正压呢，司机开门跳车了，车奔着一个坐轮椅的大爷就过去了。我说大爷快跑！大爷听见动静一回头，呀，一个路过的大哥特别勇猛，直接跳上了车，然后一回头就看见了我呀。陆陆续续的又跳上来几个见义勇为的大哥，无一例外。这事儿要闹大呀，正不知道咋办呢。轮椅大爷出现了，飞身上车，猛的一脚踩油门上了。当我醒来的时候已经晚上了，闹钟还响着呢。护士看我醒了，哇一下就哭了，说你赶紧把这玩意儿关了吧，我们医院上上下下几百人都试过了，根本关不掉啊。但是我现在这脸也没法人脸识别呀，就寻思问问地摊老板吧。结果打开手机就看到了这样一条朋友圈。